相簿。哎，现在大家都拍照应该都少不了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可以问一件事情，请问你们家的那个库房在哪里？啊？啊，你拍完了之后总要找个地方把它储存好啊。你有没有发现，现在外面冲印店已经倒得差不多了，能够留下来的都是比较坚强，然后比较多元多角化经营的。他专门只有冲洗照片的，几乎现在非常少。大部分就是还有兼什么，比如说他有印名片啊，还有做一些周边的产品，就是他必须要多角化经营，因为现在的那个冲印量是萎缩的非常严重。你自己想看看，你们家的照片有多久没洗出来？以前我们是这样翻，现在不是，现在是这样翻，不然就这样翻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要特别提到这个部分？因为刚好最近，哎，我们那个就是大陆三民专班哦，有个同学，哎，他的 FB 突然不能登录了。那各位有想过，他还好哦，因为他在大陆用的可能就是 QQ 啦那些为主，哦，所以 FB 不见了，不能进去了，也许会有一些影响，但是可能还没有影响那么大。毕竟来这边一年而已嘛，好，那可是各位，如果你用 FB 或是比如说 LINE 也好，或 Google 的服务，万一哪一天你的账号也被怎么样，可能被盗或这样被锁住，甚至是万一 FB 哪一天倒了，你有没有想过到底这个世界会变怎样？啊，一片寂静，因为你所有的东西都不见。所以所有的东西就是包括你的所有的记忆，你的照片，现在是不是很多都在上面？你的朋友是不是都在上面？很多人是有 LINE 的朋友，有 FB 的朋友，但是没有他手机电话，对不对？连 email 都懒得嘛，因为直接发过去他就收到了，也不用有他的 email 了。那第二个，你参加的那些社团、那些活动，也全部都没有啦。所以今天你用。没有错，申请新的账号很快，但是你申请新的账号进去之后是来到完全空白的一片，怎么都没有人，对不对？你孤单一个，哎，底下没有错，你也在网络上，可是没有人，没有任何朋友，这个时候 FB 有没有用？没有什么用嘛，你是不是一个一个要重新再加进去？问题是你还不知道那个人在哪里。好，所以说其实现在这种所谓的数位记忆的遗失，其实老实讲是。蛮严重的问题啦，好，蛮严重的问题。那如果说像我们从最基本的相簿的部分，你一定要做备份，哦，一定要做备份。那我自己因为平常主要以 Google 相簿为主，所以其实我都会有备份一份在上面。当然我在自己的电脑里面，我也是有多做一个备份，以防万一嘛。哦，但是至少就是说，它在上面我们多做一个备份，相对来讲就稍微安全一点。我也不敢跟你讲说绝对安全。哦，但是至少比你家只保留一份来得好一点，因为我相信各位，如果你没有遇过，可能也许有听过别人有遇过硬碟坏掉，随身碟坏掉十几 G 就已经蛮痛的，结果现在硬碟坏掉是一 T 两 T，这个不是只有在流血而已，是喷血，对不对？因为你的资料只有你家有，只在此三周嘛，别人家都没有。你说，哎，软体啦、啊、什么，我上网找随便都找得到啊，对不对？但是你们家你自己拍的照片，你的这档案是不是就只有你家有而已？去哪里找找第二个备份？没有。所以说，其实现在不得已，其实我们在做备份的时候，云端备份是其中一种选择方式，哦，一种选择方式是这个部分是给大家参考一下。那我先调查一下好了，请问老师有用 Google 相簿吗？有，你有做备份吗？就除了 Google 相簿以外的，没有，都这么勇敢。哎 那老师有注意到 Google 相簿备份的时候，它备份下来那个档案是多大吗？就那个可以备份的尺寸在这里哈，我们可以先看一下这里，我们任务里面有没有关于回忆这件事很重要的？在 Google 相簿的话，
原则上它是160万像素以内的免费，也就是说不占用你那个15G 的空间。老师的那个 Google 账号是付费还是免费的？免费的，那就是15G 的空间。30G 的是学校的，就是学校网域代管的，以前呐、啊，但是现在是像学校网域，你看我给你看一个，学校网域这个是这样的、啊，是无线呐、啊，现在是无线呐、啊。那如果老师您确定我在这个学校会永久存活下去的，这个现在有些学校总是分分合合嘛，哈，万一学校如果不小心跟别人合并了，网域没有再继续的话，那这个账号就不见了。好，所以其实也是有点那个啦，但是好处是它的空间是无限，所以如果说，哎，老师您是在这个学校，我觉得哎可以比较待比较久的，那您就可以用学校的。那如果说一般的，就是15G 的空间，好，15G 的空间，所以显示上会不一样。一般的 Gmail 它是剩多少，在这个无限空间的部分就是用多少而已，Kimoji 有点不一样。好，那这是第一个老师要稍微留意一下，就是那另外一个呢，事实上我也很喜欢拍影片，拍影片就是录影，因为我们家有小朋友，所以我会觉得说，其实照片没错有瞬间之美，但是影片的部分原音重现。就是你有看到它的动态，还有那个声音，那是照片所没有办法取代的。所以，在这个 Google 的相簿里面，如果您是 Full HD 是多大？1920乘以1080，这个是大部分我们现在手机应该就可以，就是拍照的，就是录影的部分的格式。当然，如果有 2K 啊、4K 以上的，那当然就是它会占您的那个空间，哦，会占那个空间。所以，你看。照片1600万啊，Full HD，其实大致上这些都不占空间的话，其实对我们来讲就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储存方式。当然，如果你觉得说，哎，我像素我还想要更高一点的，那就是属于付费的，哦，就属于付费的那个范围，那就看你自己有没有这个需求，啊，因为有一些专业的，他可能用那个 RAW 档啊或单眼的相机，他拍起来档案就很大，那当然就这个就比较没办法，哦，就比较没办法完全满足他的需求，这样 OK 吗？可是老师都把 Google 相簿当备份用而已嘛，你都把它当备胎，你都没有发现它有什么好玩的吗？没有，你都没有发现它有这种东西。你都没有发现它有这些服务。有啊，对啊，所以云端服务要干嘛？跟老师平常用跟那 Google 云端硬碟一样，不要把它当随身碟用。你把它当随身碟用，15G 比我随身碟还烂，还少，空间还少，一点都不想用，对不对？实际上最主要我们要的是它其他的服务，好，从这个储存空间去衍生出来服务。像这个，如果说您拍照的那个比较多一点的话，您就会发现它有帮我们自动建立故事，有没有？哎，比如说您是出去玩呐、啊，那可能也许那一天拍了20、30张，甚至更多的，它就自动帮你产生一个，哎，你到哪边，甚至那个地图也会出来。好，那第二个呢？哎，如果这个地方我就觉得蛮好玩，我有些时候我喜欢连拍，连拍，就拍一张拍一张拍一张，好，就是不一定一定要都很快就拍，而是说，哎，我可以让就手就多按几张。那你多按几张，看起来好像多存几张没有错，可是它会自动把你变成一个 GIF 的动画，好，变成一个 GIF 的动画，甚至呢，像我们家的，因为已经拍一段好几年了嘛，那它就会告诉你，哦，你们家小朋友成长得好快哦，它 就帮你把这个小朋友的几年级哦，什么时候，然后就变成一段影片给你，因为它也有跟 FB 一样。叫什么？人脸辨识，所以它会自动帮你判断说这是哪一个人，这是哪一个。那还有一个是我最喜欢的，就是它时间到了会提醒你，你哪一年的哪一天，这一天发生什么事情，好，就自动帮你回味一下，因为我们现在都没有洗出来啊，
那你的相片又多，对不对？那你这样多多多多多，其实很多时候其实你根本就没有认真看。那如果有这个方式的话，其实我们是就稍微哦，又回忆一下，又回忆一下，感觉就是不一样的。好，那因为呢，接下来是比较私人的照片，我就不录影，但是可以给各位看一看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到底 Google 服务到底产生哪些东西，好吧？